大家好，爱的迫降是韩国 TVN 电视台于2019年12月14日首播的浪漫爱情剧，由李正孝执导，朴智恩编剧，炫彬、孙艺珍等主演。该剧讲述了韩国财阀继承女因滑翔伞事故被迫降临到朝鲜，爱上了默默守护她的朝鲜特级军官的故事。爱的迫降在2月16日晚已经大结局，在结局中，男二号具生俊因为救徐丹没有抢救过来去世，徐丹悲伤欲绝。幸好尹世礼和李正赫的结局比较好，二人在瑞士相聚。在第15集的最后，有人抓了徐丹威胁具生俊，本来已经到了机场的具生俊思考了片刻，果断地撕了手中的机票，一个人带枪去救徐丹。虽然成功将坏人打死，但具生俊也中弹了，虽然被送到了救护车上，却没有撑住，跟徐丹表露完心迹就去世了。其实在这一块，小编一直以为具生俊会被救活，还在一直等着反转，等着他和徐丹相遇在俄罗斯，因为在中国会普遍有一个圆满的结局，却不想具生俊真的去世了。说完这一对，再说尹世立和李正赫。当初尹世立因为想要替李正赫挡住赵哲刚的子弹，成功的将自己送了病房，好不容易抢救过来，却又要和自己的二哥二嫂斗智斗勇，幸亏身边一直有北朝鲜这几个铁憨憨陪着世立，不然后果不堪设想。但随着赵哲刚的去世，李正赫和他手下的军人们也被朝鲜的国情部抓了起来。李正赫为了不连累尹世立和手下们，独自承担下间谍的名头，亲口承认是因为想要俘获尹世立这个财阀回朝鲜，通过财阀带动本国经济，只口不提是因为与赵哲刚的恩怨。尹世立为了救李正赫将实情讲了出来，但由于两个人的证词完全相反，国情部答应尹世立和李正赫两个人的对质。在对峙中，李正赫一口咬定了自己的台词，甚至还说了很多伤人的话。世立出门后就被刺激的晕倒了，再次送到手术室，经历了心脏的停止调动，尹世立再次活了过来。而李正赫和手下的朝鲜军人也在这个时候被遣送回国，尹世立在母亲的解释下了解了真相，飞奔了国界线，和李正赫见了最后一面。但在李正赫离开前，在国情部掌握了一个神技能，短信定时。通过这个，李正赫预约了尹世立一年的短信。在这默默的陪伴中，李正赫和尹世立感情愈发的深厚。李正赫的最后一条短信和尹世立相约在瑞士，虽然没有确切的时间，也没有说确切的地点，但他相信命运会将两个人相聚在一起。为此，李正赫调离了军队，退伍成为乐团的一部分，而尹世立特意忽悠大哥在瑞士弄了一个基金会。虽然多次兜兜转转，但两个人最终还是走在了一起。两次相遇还是比较戏剧化的，尹世立乘坐滑翔伞降落，李正赫坐错火车，都是因为错误才让两个人再次相遇，这就是命运吧。结局中，两个人虽然不算是定居在瑞士，但是他们每年都会有两个星期的相聚，相信随着时间的发展，他们会相聚的越来越久。对于爱的迫降结局你怎么看？其实小编还是挺不明白的，为什么坏人们就能跨国联系，尹世立和李正赫就只能硬抗相思之苦。